用中文给大家把刚才的达赖喇嘛讲话讲一遍。大家好，刚才讲话这位是西藏这纽约和纽约市的那个协会的副主席啊。我现在给大家念一下这个达赖喇嘛的六四20周年公开声明的中文稿。在纪念六四北京天安门民主运动20周年之际，我呼吁所有关心中国的人们与我一起怀着神圣的敬意，缅怀那些为了表达公众的意愿，在请求中国政府对自己的子民承担责任中往生的人们，那些参加天安门民主运动所谓的反党反社会主义的学生们，不过是提出了维护宪法、推进民主、反对腐败的口号，这些要求与我们党和政府的主张基本是一致的。这是已故中共中央总书记赵紫阳先生在口述回忆录中对六四最中肯的评价。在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60周年这一历史性的机会到来之际，重新评价六四事件是一个最好的时机。1989年至今，中华人民共和国经历了巨大的变化。今天，中国已准备好了依靠经济上的强势成为超级大国。我衷心的希望，伴随着这些成就，中国领导人也有勇气接受真正的平等的原则，容纳更多不同的声音。一个宽容和正常的新政策可以引导中国社会走向真正的和谐，也可以在国际大家庭里提高声望。祈愿众圣安乐。第14世达赖喇嘛，2009年6月4日。谢谢。下边由新唐人电视台评论员李天笑博士讲话。